姜志成是什么时候被抓了？2021年3月底，他到新加坡以为没事，而且为了让姜家看到不在国内抓你，还不跟你谈，是在新加坡把姜志成抓回去。包括姜志成的跟他已经生了一个双胞胎的龙凤胎的一个女朋友不结婚啊，我知道姜家有后啊，双龙凤胎我才知道，就咱这个哥们亲自执行的。他说上面领导很说他去哪儿了？新加坡，不能在国内执行，就到新加坡把他抓回来，到新加坡直接装上到船上去，从船上叭拉过去，拉到某国，我现在不继续说，然后再让你看着就把你运回，就让姜家知道，最后把他所有说给你姜志成时间，把所有的钱拿回来，一分不能少。姜志成在美国的家，姜志成在瑞士的家，姜志成在英国的家，所有家里边都是警察跟着去，就连戒指首饰都要收回。而且共产党厉害到啥程度啊？就像说弄傅振华的时候，傅老三在加拿大的几个家，警察收他家的时候，直接进去把墙给砸开，说把这墙砸开，墙里边是文件，墙里边是什么？视频、硬盘、大额现金、翡翠，说整个人都傻了。为啥了解那么清楚？这就是人家盯他的家已经盯了很久了，就到加拿大执法。他说在加拿大执法跟在中国去郑州、去广州没任何两样。他说我们的香港就甭提了。他说兄弟，只有你知道真相，香港我们派出去5万多人啊。你知道兄弟姐妹们，我今天跟你讲到这的时候，我们就在爆料革命在全世界发声音的时候，就在全世界quarantine的时候，我们面临着一场人类的一场大劫难。我发自内心的说，我一点都不高兴。你让我今天选择，我觉得姜志成他也不应该这样得到待遇啊！我也不认为马云应该这样待遇。中国任何企业家他再坏，你们再恨他盗国贼，他不应该这样。你们不要有任何的得意忘形。他就是我的下一个我们的下一代，他有罪，通过司法制度去审判他，你不能这种黑社会的方式搞他。政治斗争也是有底线的，你不能像斯大林、毛泽东一样把人家毁灭9族啊，现在是10几族啊，所有人的爹妈家人全抓了。